边叶。你惋惜养分来不到在偏远的叶缘，观赏的目光当然应该集中在主花。你是圆心，灌反的成朵辐射着权力，反复修订的历史。我是圆周上面暧昧的一点，是风沙扰乱了的狼烟，边塞的传说，野鼠里模糊的情节。请不要带着君临的神色俯身向着我们高唱激昂的语曲，或是附和风传的匪音。边缘的花叶有自己的姿态，你可留意，你会不会细读？独特的叶脉如街道中横，反驳你心中既定的蓝图。主叶盎然的面貌之外，水底相连的根，深卷未舒的新叶，随风合唱中隐晦了的抒情，需要另外的聆听。莲叶，我们过去一直赞美稳定的事物，你出现在水池内，却不断向外翻出波澜，随霞光和雾色幻化片片新象，从边缘荡起一组轮光，改变了满前闪烁的编织，拆散了再重组，另外一种秩序。我的根叶感觉回旋细密的游走，遍体隐约的余韵，动荡中想攀援，却找不住固定的中心，可以停泊，无法忽离开泥土的安全，翻动内心的淤积，感应微风带起浪涛，日出水池的圆周，不尽是如此，在日夜的变换中，我可以逐渐感觉，你也有固体的恐惧，那内族黑暗的差池，你来复的犹豫，嗤笑我的固执。当我迎风张望，你又担心我的翼物，翻出你不熟悉的新闻。悠悠地说，也许波光里并没有恒久的事物。我俯下身去覆盖你，我轮询的影子融入你的涟漪，在变幻的神分里，在微凉中以彼此的哆嗦取暖。掩叶，茶太苦了，我留起茶包，随手放在旁边的餐巾上，再低头时只见白色的雪地缓缓渗染了一片棕色叶子，逐渐扩大，像一个无可阻挡的黄昏，像流泻的音乐和灯饰，逐渐淹没窗外眼睛可见的冬天，再没法还原成为一张白纸了。自从写下字寄出去，压脸成为暗沉，撕裂成为山丘，更破碎也更丰富。寄出的信，走过迂回的小巷寻找地址，信上的字，画画的人把它颠倒在镜上，跳舞的人把它反映在墙上，染没了剥落和花影，收到时不再是原来的字了，自由漂浮在一片水上，沾满了波光的动荡和烈焰，是瓶中的苦给你拾起。当你徐徐展读，我不免带着在场的尴尬，不知如何期待。你凝视前面，不知在想什么，垂下头又抬起来，好像笑过，也好像哭过，好像不明只闻中华，又尽懂得茶的苦涩，手搁在驾驶盘上，眼看着前面，又似回顾，仿佛带着我的心情，
你默默地离去。 Thank you.